六字诀养生法是马礼堂养气功的重要核心部分，它以中医的经络学、阴阳五行为理论基础，按四季时令及五音的不同发音和口型，配以呼吸、意念和肢体之导引，牵动五脏六腑，使气血畅行，吐出脏腑之浊气，吸入天地之清气，以达导致清瘀、强身益寿之实效。事业不负有心人，六字诀在马老先生几十年的苦心培植和经营下，通过虚、喝、呼、下、吹息六个字的演练，使古老的健身术焕发出勃勃生机，更加完美升华，成为被越来越多的人所认识和喜爱的养生法。学习六字诀，要掌握好要领，每个字都要做六次，而后加以调息。当六个字全部做完，再根据自己的情况，着重练习其中的个别字，便可达到更好的效果。先从腹式呼吸练起，它不仅有助于情绪的稳定而收心入静，并且能把握人的生理特点。人的血大部在腹部，特别是肝肾是最需要血的地方，腹压低就是贫血，练习腹式呼吸是理想的防范方法。腹式呼吸
可分为顺复式和逆复式两种方法，但其生理作用却又各不相同。顺腹式呼吸，吸气的时候腹鼓，呼气的时候则腹缩。逆腹式呼吸恰好相反，但是二者在锻炼的时候就都是以小腹部动为主，带动前腹部动。六字诀养生法是采用顺腹式呼吸法，温柔练习可以扩大肺活量，加强胃肠道及其附近无数毛细血管吸收营养物质的功能，尤其对呼吸困难的喘病、肺活量不大的非活动性结核、心脏衰弱、消化机能紊乱失调的患者，是一种有效的良好休养方法。Thank you.